崔永元露一次面就是100万。1月22日，崔永元在大连举办的食品安全恳谈会上再谈准基因，他更直言自己对主持人行业恨到了一定程度。我的出场费每一次至少是100万，我只要露一次面就是100万，我要挣钱非常容易，但我从来没挣过这种商业活动的钱。他表示自己做一档好节目或者不做，对大家的生活并没有太大影响，但如果大家吃不安全的食品，这个影响就太大了。